是呼吸科的医生，但是我更喜欢这个睡眠呼吸相关疾病。这里面就打呼噜这块我也是下的功夫比较多，我也比较喜欢诊了这方面的病人。打呼噜嘛，晚上睡觉打呼噜憋住了，然后需要进行治疗，治疗主要戴呼吸机。打呼噜的病人里面很大一块就是中老年这个男性，一看这个外表就是胖的啊，就和我这样，肚子大，脖子短，哎，这个一看打呼噜的。另外还有很大一块是抽烟的。碰到这种病人，我就反复的说，你这个烟吧，你是得考虑戒掉了。为什么呢？抽烟有危害，可以引起肺的损伤，可以引起肺癌，可以引起别的问题。但是针对打呼噜来说，它的损害更明显。明显在哪儿呢？因为咱们知道打呼噜嘛，就是睡觉掐住脖子了，就是上气道的狭窄。咱们这个上气道吧，就是咱们的这块，这里面它是一个空腔，它是一个管路，它比较复杂。你看这儿又得说话，又得喝水，又得唱歌，还得吃饭，等等等等。所以这个地方功能是很复杂的，不像咱们别的地方是有个称有骨架呀什么的，它全靠肌肉来维持这个，所以里面很复杂。咱们说话的时候，吃饭的时候，它这个肌肉呀，它及时的转换。而且咱们在睡觉的时候躺下睡着了，这个时候咱们这个地方还得保持开放，它需要一个肌肉保持一个张力，或者说这里面这个很复杂的，这套系统是很复杂的。那它怎么来控制呢？这就涉及到控制论了。它得感觉到有问题，然后呢通过中枢反射，然后肌肉张力等等等，这个比较复杂吧。也就是说，这个时候咱们需要一个非常健康的这个咽部，才能保证咱的呼吸的顺畅。它这个起源就是咱们的感受器，咱们的咽部呢有很多感受器，它可以感受到这个变化。如果太窄了，它就会反射，太窄了，咱们这儿就让它扩张开，这样的话就可以保证呼吸的顺畅了。尤其是晚上睡觉的时候。现在呢，你每天抽烟以后呢，就会把咽部的感受器进行一个损伤，这个时候它感觉就没有那么灵敏了，这个时候你可能打呼噜呢就会更厉害了。所以抽烟损害是很多的。对打呼噜的病人，更应该考虑是不是得戒烟了。戒了烟以后呢，会好一些。所以我建议大家，戒烟的好处很多，虽然说比较辛苦，但是该戒还是得戒的。